大家好，我是迅维职业技能培训中心笔记本王老师，人家叫我团长我是专门负责教笔记本的。今天的话呢，跟大家介绍一个元器件，叫做晶振的认识。那么这个晶振的话呢，它的全称叫做晶体振荡器，它呢是一个无极性元器件，它在电路中用字母 X 或者是 Y 或者是 W 表示。比如说我们这个电路图中，这里有一个晶振，这个晶振呢有4个角，有4个角的话呢，其中有2个角是空角接地的不用的，另外2个角的话呢就是真正它有用的角，这是连接电路的2个角，它这里用 X 表示，后面那个2101这个是指它的位置号。这个晶振的符号，它是中间一个长方形，两边长了银角，这个是不分极性的，不分正负极的。那接下来我们这个很多电子产品，包括我们的显示器主板手机上面都会用到晶振，大多数都是2个角或者是4个角的，但是那种2个角的也一般的话就可以直接在它2个角上面测。那种4个银角的话呢，它也只有2个角有波形，我们可以4个角全部测一遍看到哪2个角有波形，那2个角是连接电路的。那么我们主板中，像这个笔记本主板中有 32.768 的晶振，有 14.318 的25兆的它们都用于不同的电路。晶振的话呢，它的实物大概就是像我们这个图片中展示的这几个是用的主流的，用的比较多的当然也有其他的一些用途的，其他地方的电路中用的陶瓷的，用的跟这个不一样的那种陶瓷封装的晶振的好坏判断，平时我们的测量的时候呢，有2种方法测量，一种是用示波器测量，一种是用万用表测量那么接下来的话呢，我们用这个万用表来给大家测一下，用万用表测一下。正常情况下，我们万用表去测晶振2个银角的话呢，如果它的正常工作的话，它是有电压非常的低，非常的小。如果没有工作的话呢，它是没有电压的。比如说像我们测这个晶振，现在测的这个晶振呢，它是没有电压，它也没有工作。好，那么我给它通电之后，我们测一下这个已经工作了的这个晶振，它的2个角上面有 0. 几伏的电压，这个电压呢非常小， 0.16 还有一个角呢是 0.34， 这个是非常正常的。那么这2个晶振就是我现在在我们主板上比较常见的一个晶振，放大给大家看一下。比如说像我现在主板中这2个就是晶振就是这是一个晶振，旁边有个标示叫做 X2001， 旁边这边还有一个晶振叫 X2101， 这个是显示的是写的很明显，这个晶振就代表这个晶振这是在我们笔记本里面这种比较常见的这种晶振。那么现在的话呢，我用示波器测一下让大家看一下那个波形是什么样子。我测的时候呢是测晶振连接电路的2个角，另外2个角的话呢是没有波形的，空角，知道吧？我要测这边2个角。那现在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示波器是什么样子。这是我示波器实测到的波形这个是 32.768， 实测是 32.89 30.47 之间在来回的跳，这是一个非常稳定的一个 30.768 这个波形。那现在我测的就是这个晶振的银角这就是我测的这个银角测的晶振这个银角显示的波形好，这是用万用表和示波器去判断。那么这个晶振的好坏判断的话呢，只能用示波器测的比较精准，有波形就正常的，没有波形就是不正常的。有时候我们用万用表去测的话呢，实际上也可以测得出来，但是光测电压的话呢，这个有时候我们会出现一种情况，就是有电压没有波形的晶振损坏的这种情况，所以会引起误判。所以为了准确的判断这个晶振是不是好的，我们可以用示波器去测量，是最直观的。晶振还可以替换，我们有个替换法。替换的时候呢，我们晶振的话是一定要注意，要用这个相同的频率的去替换，一定要用相同频率的替换。
不同频率的不可以比如说我这个是32.768，那么就一定要到其他地方找一个32.768的晶针换上去就可以了。如果你找的不是32.768的，是一个其他频率的装上去，这个主板是无法正常工作的。所以一定要相同频率才可以代换，不同频率的不可以代换。好，这是我们这个晶针的代换。今天的话呢，就介绍到这里。